有朋友问地板踩上去有吱吱的响声，什么原因？如何解决？这种响声是由于地板下面的 Subfloor 和支撑 Subfloor 的 joist 之间的松动造成的。安装实木地板之前，有一项很重要的工作，就是加固 Subfloor。Subfloor 上面踩一遍，有响声的地方需要加固。可以用这种8×1/4的螺丝来加固，螺丝一定要穿过 Subfloor， 打在下面的 joist 上才能起到固定作用，打不到 joist 上不起作用。这是原来把 Subfloor 固定在 joist 上的钉子，沿着钉子的走向，下面就是 joist。上完螺丝再踩一遍，没有响声就说明 Subfloor 固定好了。上面安装实木地板就不会再有响声了。